这个晚上咳嗽加重啊，晚上咳嗽加重，有些人是晚上睡不着觉，就半夜被咳醒哈。那个有的人说晚上咳的就必须坐起来，那这种咳嗽临床上最常见的是咳嗽变异性哮喘。这就可能跟哮喘有关系了。就这个晚上咳嗽加重啊？对，我妈晚上咳嗽，我从楼下都能听到，然后连续那2个月，最后去医院一检查，就真的是变成哮喘那种了。哦，真的。所以呢，就是晚上要是咳嗽的话，我们格外需要注意，持续了7、8周以上，有可能转成哮喘。对，晚上这种咳嗽加重，就一定要到医院去检查和治疗哈。